好播电视就要越色彩越鲜明越好哦。这个电视影像科技越来越进步，包括了明暗细节还有色彩的真实度都不能够打折。现在还强调剧场环绕专业音效，要让消费者看电视也有临场感。看电视也要讲究高画质，光与暗之间有高动态对比，细节更清晰完美。像叶子上的水珠清楚可见。 一样是鲜红的草莓，看起来更鲜艳欲滴。这些都是先进科技为画面调教出的逼真细节，所有的影像都栩栩如生。结合进阶6原色显像技术和 HCX 晶片，那以极细腻的方式还原真实的色彩，即使在纯黑的画面之下。 那我们最微小的细节都能够完美的呈现，我们让消费者在家透过电视就可以享受到影像带来的震撼与感动。真实的原音重现，充满力道的重低音，给人身临其境的视听飨宴。全新 OLED 电视强调剧场环绕专业音效，让消费者更有临场感。 在家里也能够躺在沙发上享受好莱坞高画质、先进的影像科技，家电结合生活风潮，满足消费者的各种需求。记者周天祥、黄晴台北采访报道。